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戴维。今天我们先来探访一个中世纪著名的古修道院，之后呢，我们要到波河三角洲看看和到海边走走。Abbazia di Pomposa，这个就是修道院的名字，也就是 Pomposa 的修道院。Abbazia di Pomposa 始建于公元9世纪，距今已经有11个世纪的历史了。这个钟楼，这个修道院的一个特色，因为它在当时建的时候算是非常高的一个建筑，将近50米。行，我们现在先去看看修道院的内部。这个修道院是意大利目前现存的保存的最完好的修道院之一，也是整个意大利北方最重要的一个古修道院。我们注意到这个钟楼，它的这个每一层的这个窗子的开间是非常有意思的。据说当时设计的时候呢，是为了使它的钟声啊尽可能的传播到更远的地方，它采用了这个窗子的开间是从上到下逐渐缩小的这样的一个设计。最上面呢，我们看到是4开间，然后慢慢的缩到往底下走的时候，缩到3开间、2开间、1开间、小的1开间。保存的，经过这么多世纪，保存的还是非常的完好。这个就是修道院的主礼堂，也就是主教堂。现在由于疫情期间呢，到访的人来参观的人还是比较少。画的大部分的壁画都是圣经上面的故事和人物。经过这么多世纪的洗礼，色彩还是非常的鲜艳。然后这另外的它的地砖，马赛克式的地砖呢，借鉴了很多的中东的一些元素和图案，包括一些波斯、叙利亚。这个叫 Aula Capitolare， 这个呢就是当时修道院这些僧侣的开会议事的地方，墙上也都是非常精美的壁画。每个修道院呢都有一个天井回廊。
叫 Chiostro， 这个就是这个修道院的回廊，可能它的一些廊柱已经损坏了。Refettorio 就是餐厅。这个修道院的僧侣集中用膳的地方。餐厅。这里再看一下整个修道院的全景。这个修道院呢，始建于公元9世纪。当时呢，有众多的僧侣和准神父在这里进行学习。那么其中呢，有一个神父呢，叫圭多，也就是 Guido d'Arezzo， 他就是现代音乐五线谱的发明者。是由他创作了现代音乐的五线谱。这个建筑叫 Palazzo della Ragione。如果看过我爱城维罗纳那集的，可以看到，就是说意大利当时中世纪的时候呢，有很多城市呢都有一个 Palazzo della Ragione， 也就是道理宫。道理宫呢，就是顾名思义，在这里呢是处理一些民事啊、司法上面纠纷的一些事务的地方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亚德里亚海边，来吹吹海风。夏天度假的旺季已经结束，所以说现在沙滩上面几乎是空无一人。阳伞都是空着，空无一人。这里是波河，意大利最长的河——波河的三角洲入海处。没弄懂这些小房子是干嘛的？是不是给人家钓鱼的？还是那种小码头？波河呢，在这里呢注入亚得里亚海。这里是典型的河口入海处三角洲的风景。这里的渔业还是比较繁荣的，很多都是以打鱼为生。这里看看整个波河三角洲的风景。波河从这里注入亚得里亚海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此，咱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